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我是 Dan。 前几天，在韩国高速公路的隔音隧道顶上，出现了一名神秘女子的身影，在韩网引起了热议。 6月11号晚上7点30分左右，在韩国永东高速公路的隔音隧道车内的行车记录器拍到了车辆上方的隔音隧道上，似乎是有一个疑似是人的身影站在那里，而放大后可以发现是一个长发女子的形象，她很像是在看着隧道的下方。上传这段影片的网友表示，她当时在车上的副驾驶座睡觉，朋友突然叫醒她后说隧道上有一个女人，起初她没有相信，以为只是幻觉。我回家后有点好奇，就查看了行车记录器，看完后我全身起了鸡皮疙瘩。影片里非常清晰地拍到了一位女性站在隔音隧道的上方，我认为她一定不是什么工作人员，因为在高速公路进行工作的话通常会有车辆或标志指示，但当时却什么都没有，而且她并没有戴安全帽跟安全背心，而是穿了很日常的衣服。看完天网后的网友们纷纷表示好恐怖，并提出各种猜测，她会不会是外星人，会不会是鬼，也许她是长发的工作人员等等，意见纷纷。而在经过警方的调查后发现，当时确实也接到了其他人的报警，说有人站在隧道上方，但是当警方赶到现场时发现这是一名住在附近的10多岁的女学生。警方表示她使用了检查隔音隧道的通道跟梯子爬到隧道上方，她说她只是想看美丽的天空才爬上了隧道。最终警方把这位少女安全地送回了家，并表示已经联系了韩国道路公社，希望可以在隔音隧道通路加装锁定装置，以防止类似的事件再次发生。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留言。为了看美丽的天空上去的，学生的这句话怎么让我这么心酸呢？竟然说是为了看美丽的天空，虽然不知道那位学生有着什么样的创伤，希望能治愈。那天我实际见到了这个学生，天空很美了吗？幸好天空有很美，我会继续应援你能持续欣赏美丽跟愉快的事物。生活不是因为一开始就有什么特定的理由而活，而是在活下去的过程中来填充的，虽然会不断重复填充跟倒空，但总有一天会迎来满意的时刻。每次看到真正困难痛苦的人就很难说加油，如果我们无法实际体谅他的痛苦的话，那就不是理解鼓励，而是同情了。所以看影片的大家，有困难的话一定要寻求家人或者是朋友的帮助，如果周围实在没人的话跟我说也可以的，千万不要一个人默默地承受一切，知道了吗？所以对于韩国高速公路隧道出现的神秘女子事件，大家觉得怎么样呢？